大家好，这里是老闵利率分析栏目。在美国东部时间2023年3月23日下午2点，北京时间2023年3月24日凌晨2点，美联储发布了今年第二次利率会议的决议，继续加息 0.25%。这一决定完全符合了老闵在2023年第一次利率会议之后的分析。在美国硅谷银行 Silicon Valley、加密货币银行 Silvergate Capital、美国先民银行 Signature Bank 相继破产倒闭，瑞银兼并瑞信以及200家美国银行，存在暴雷风险的关键时刻。鉴于美元在全球的霸主地位，美联储此时的举动可谓是举世瞩目。下面老闵将完整解读美联储此时利率决议的3份关键性文件，为全球投资者们未来决策提供政策参考。第一份文件，美联储发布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声明 Federal Reserve Issues FOMC Statement。 这份文件最为重要，我们先为大家全文翻译通读，然后再进行解读。最近的指标表明支出和生产温和增长，近几个月来就业增长有所回升，并以强劲的速度运行，失业率一直很低，通货膨胀率仍然很高。美国银行体系健全且富有弹性，最近的事态发展可能导致家庭和企业的信贷条件收紧，并对经济活动、就业和通胀造成压力，这些影响的程度是不确定的。委员会仍然高度关注通胀风险，委员会力求在长期内实现最大就业和 2% 的通胀率。为了支持这些目标，委员会决定将联邦基金利率的目标范围提高到 4.3 除以4至 5%。委员会将密切关注即将到来的信息，并评估其对货币政策的影响。委员会预计，一些额外的政策紧缩可能是适当的，以实现一种足够严格的货币政策立场，使通胀随着时间的推移回到 2%。在确定未来目标区间上调幅度时，委员会将考虑货币政策的累积收紧、货币政策影响经济活动和通胀的滞后性以及经济和金融发展。此外，如其先前宣布的计划所述，委员会将继续减持美国国债、机构债务和机构抵押贷款支持证券。委员会坚定地致力于将通货膨胀率恢复到 2% 的目标。在评估货币政策的适当立场时，委员会将继续监测即将到来的信息对经济前景的影响。如果出现可能阻碍委员会目标实现的风险，委员会将准备适当调整货币政策立场。委员会的评估将考虑广泛的信息，包括劳动力市场状况、通胀压力和通胀预期，以及金融和国际发展的数据。第一份文件读完，我们可以得出5点重要观察和分析。1. 美联储对经济和就业的评估相对积极，认为支出和生产温和增长，就业增长保持强劲，失业率一直很低。2. 委员会承认最近的银行破产事件可能导致信贷收紧，对经济活动、就业和通胀产生影响，但程度不确定。3. 联邦基金利率目标范围提高到 4.75% 至 5%，这符合市场预期，也符合老闵之前的判断，表明美联储将继续加息以应对通胀压力。4. 美联储将继续逐步缩减其资产负债表，并根据经济和金融市场的发展调整缩减速度。5. 美联储依然坚定地致力于将通货膨胀率恢复到 2%， 这说明高利率还将持续。前一段时间硅谷银行倒闭之后，市场认为在本次利率会议上就会停止加息，甚至减息的看法已经落空了。美国的紧密盟友和最大贸易伙伴加拿大就处于比较尴尬的位置了。目前美联储基本利率上限已经来到了 5%， 与加拿大有 0.5% 的差距，而加拿大在今年第一次利率会议中已经决定停止加息，同时在第二次利率会议中坚持了这一立场，估计不能坚持很久。加拿大在未来的利率会议中应该会选择跟进。第二份文件，关于货币政策实施的决定 Decisions regarding monetary policy implementation， 这是第一份文件的具体实施方案，我们就不全文通读了。总体来看，第二份文件显示了美联储采取了果断措施来实施货币政策，应对当前经济状况的决心。美联储在继续加息以及美国国债、机构债券项目上，按照去年5月制定的计划，缩减美联储资产负债表的决心不变。希望美联储在上一周与美联储资产负债表在短债项目上的近3000亿美元的巨额增加，
确实只是一时应急的短期行为，否则我们当前40年一遇的通胀，真的有变成60年一遇的可能。关于美联储上周操作详细内容，请看老闵环球财经栏目的视频。美联储重启量化宽松规模超次贷危机。第3份文件，美联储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预测材料 FOMC Projections Material。这是一份非常重要的预测文件，通常每个季度发布一次，也就是美联储每年8次利率会议中第偶数次利率会议时进行发布，主要用于向公众、市场参与者和政策制定者提供有关美国经济的重要信息，包括经济增长、就业、通胀等方面的预测数据。这份文件比较长，我们就不逐一通读了，下面我们只解读其中关键性的几项内容。1、美联储对未来2年的经济增长持更加悲观的态度。2023年、2024年的 GDP 增长预测中值分别为 0.4%、1.2%， 而2022年12月的预测中值分别为 0.5%、1.6%。但是对于2025年的经济增长，美联储的态度稍显乐观，此次预测中值为 1.9%， 而2022年12月的预测中值为 1.8%。2、美联储对未来3年的利率目标依然保持 3% 以上不变。具体来说，美联储对2023、2024、2025年的利率控制目标分别为 5.1%、4.3% 和 3.1%， 其中2023年和2025年的利率控制目标和去年底是一致的，但是2024年的利率控制目标相比去年底还高了 0.2%， 而去年底对2024年利率控制目标的预测值是 4.1%。 从第3份文件我们可以看出美联储对近期经济增长的担忧，这可能反映出美国经济面临一定的下行压力和不确定性。然而，美联储对2025年的经济增长预测相对乐观，这表明长期来看，美国经济有望实现稳定复苏。美联储在当前复杂的经济环境下，对未来3年的利率预期略有提高，这表明我们至少在未来3年还将处于一个高利率时期。我们的投资、理财及企业活动应保持谨慎。整体而言，这次利率会议的决定体现了美联储对抗通胀的坚定决心。虽然美国银行业面临一定的压力，但美联储强调其对经济增长和就业的积极评估，以及对通胀回归 2% 目标的决心。根据美联储的政策导向和当前国际国内经济环境，全球投资者应注意以下5点。1、关注美国国内经济数据，特别是通胀、就业和 GDP 等方面的数据，以了解美联储未来可能的政策调整方向。2、坚持关注全球经济和政治形势，特别是中美贸易、地缘政治冲突等对全球经济的影响，以便及时调整投资策略。3、股票市场上关注受利率上升影响较大的行业和公司，如金融、地产等，适时调整投资组合。4、固定收益市场上，随着利率的上升，债券价格可能会受到一定压力，投资者应关注利率风险，合理配置债券投资。5、对于加密货币市场，美联储加息和缩减资产负债表可能导致美元走强，加密货币将面临一定的压力，投资者应审慎评估风险，谨慎配置加密货币资产。总之，美联储的加息决策对全球资本市场产生了广泛影响，投资者需要密切关注后续政策动向和经济数据，以便做出明智的投资决策。在当前的经济环境下，面对未来3年的全球政策多变期，投资者应更加关注风险管理，合理配置资产，以实现稳健的投资回报。最后，我们将提供本视频中提到过的3个参考视频，把链接放在下面的留言板中，欢迎观看。订阅老闵利率分析，紧扣未来利率走势，把握全球财富脉搏。让我们下次见。